1月1日消息，根据此前爆料，荣耀80 Pro 直屏版将于今年1月发布，配置已经曝光。根据最新的爆料图，这款产品的售价为 12GB 加 256GB 版本3599元，比原版荣耀80 Pro 3799元便宜200元，将于1月6日在线下开售。配置方面，荣耀80 Pro 直屏版采用 6.67 英寸 2400×1080 分辨率 OLED 居中单孔柔性直屏，支持120Hz 刷新率、10bit 色深、1920Hz PWM 调光。该机搭载一代骁龙8+ 加处理器，前置3200万像素摄像头，后置1.6亿像素 f1.8 加800万像素加200像素三摄，内置4800mAh 电池，支持66万快充，采用塑料中框，支持光学屏下指纹。机身厚度为7.9毫米，重186克，提供亮黑、墨玉青、粉映橙灰三种配色。对比来看，荣耀80 Pro 直屏版主要在屏幕和镜头方面进行了变更。荣耀80 Pro 6.78 英寸 2700×1224 OLED 双曲面屏，50MP+2MP 双前摄，后置160MP 主摄+50MP 超广角微距+2MP 景深三摄，6.67 英寸 2400×1080 OLED 居中单孔柔性直屏，32MP 前摄，后置160MP 主摄+8MP 超广角+2MP 微距三摄。